是什么宝塔竟能估值几个亿，还让美国人刮目相看呢？1933年，横空出世的翡翠宝塔首次在美国芝加哥世博会展出，当时各界名流呢都纷纷齐聚此地。国学大师李兆铭还专门为宝塔写完了8页论文《一塔文稿》，文稿中把张文帝大宝塔称之为翠华塔，呼之为国宝，并将翡翠大宝塔与和氏璧相提并论。文稿中这样说道：和氏璧价值连城，翠华塔盛称国宝，前者以力自夸，后者以绝继称，玉不琢不成器，古人以德比喻，以玉喻美，良有以也。再加上当时名媛们对奢侈品的追求，美国人看真的不敢相信世间竟有如此巧夺天工的作品。后来呢，张文帝回国后，依然呢有人对这个宝塔呢就念念不忘，想再一次一睹芳容。1939年，美国旧金山世博会再次召开，主办方再次联系了张文帝，没想到此时的中国呢正处于水深火热之中，他呢哪有心情去参加这世博会呢？但是张文帝经过一番深思熟虑后还是决定去，因为他觉得越是艰难时刻越应该弘扬华夏之威，让外国人看看咱中国人的能力。后来呢，他就将这个大宝塔改名为和平塔，然后呢就带着他前往美国世博会去弘扬中华民族树中国之威。这个时候虽然中国弱，但抗战必胜。这个时候中国虽然穷，但建国必成。第二次的展出呢就再次震撼世人。回想到现在中国建国后刚刚成立100多年，想起这个事情呢真的深为感动。后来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呢，张文帝没有急着回国，而是带着这个翡翠和平塔前往美国各大博物馆巡回展出，借着当时的 NBC 电台以中英文向全美广播，并以短波无线向全中国和全世界播报此事，鼓舞了无数正在国内艰苦抗战的同胞。这让我想起了《800》这部电影，历史是需要铭记的。中国人民无论身在何处，能够加油鼓劲，甚至搏命相助，宝塔展出所筹到的全部捐款啊，他都汇给了国内的机构啊，或者请别人带回国内，为抗战呢尽了自己的一份绵薄之力。本想着呢这场战争呢很快就会结束啊，就想把这个大宝塔拉回国内，那谁都没想到这场战争呢整整持续了8年的时间。当华夏大地的战火彻底熄灭了，张文帝这个时候呢已经垂老也啊，再也不能回家乡。去世前嘛，张文帝就立下一份遗嘱，嘱咐家人嘛将这个翡翠大宝塔嘛就捐赠给美国博物馆，但是呢有一个前提条件，是博物馆必须永久展出这件珍品。1965年，张文帝的家人呢将和平塔送给了美国奥克兰县博物馆。由于当年张文帝先生呢是自愿将宝塔捐给了美国博物馆，相当于转赠了这个所有权，所以呢我们自然就没有权利要求美国将宝塔归还。但是仍然有无数中国人盼望着宝塔能够回家，毕竟中国才是他真正的家。所有人都没有想到宝塔出国后竟会一去不回，甚至张文帝就那么的埋骨他乡。张文帝去世后呢，宝塔虽然被捐赠给了美国博物馆，但仍然呢有无数的中国人呢是期待着他能够回家的，哪怕只是一次回家之旅也好。后来嘛，很多人就放不下对这个宝塔的念想，期间嘛就有两拨人嘛哈，就
模仿了这一个翡翠的大宝塔。那个年代翡翠虽然盛行呢，但是商业化远远没有像今天这么普及。人们买到好的翡翠呢，很多时候呢是不会像今天啊一心想着要磨翡翠啊磨界面啊，而是会用心的斟酌啊思考来创作这种传世的翡翠珍品。前段时间呢，就有一位身在江苏的啊宝塔拥有者吧，可能就在扬州这边那个国营厂，当时也是300多位那个雕刻师里面选了6位的这个比较厉害的这玉雕大师哈，花费了5年的时间呢，就雕了这一件仿品。看了他的各个做工啊，也是非常精细啊。他当时就是企业家嘛，然后就把这件仿品收藏起来了。到后期嘛，就可能就因为经济方面嘛，就出现一点小小的问题，就是说如果有人喜欢呐、啊，是愿意将这一件仿品呢就结缘的。转眼间嘛，这个翡翠大宝塔出国大半个世纪了，也许呢只有这个宝塔真正的回家了啊，人们心中的那种遗憾呢才能消除吧。所以说呢，这就是翡翠的魅力哈、啊。人们呢，对这种真正的好东西还是记忆深刻的。